到了吃梭子蟹的季节，今天分享2种做法，全程20分钟搞定。真的巨好吃。先给大家分享一个选螃蟹的小技巧。公蟹在腹部这个位置看起来比较饱满，肉比较多。像母蟹呢，它后面这个位置颜色比较重。第一种倒立蟹是江浙这边喜欢的做法，螃蟹不用处理，直接对半切开，蘸上蛋液和淀粉，全部倒立在锅上。最好用这种有深度一点的平底锅，放点葱段和姜丝，1圈料酒，1圈生抽，加盖焖7到8分钟，利用热气把螃蟹自身的水分焖熟。这样的做法蟹肉吃起来特别鲜嫩。第二种是我家芡宝评价最高的芥末黄油口味。螃蟹先处理干净，再切成丝瓣，加点料酒，放一边静置几分钟。先把酱汁调好。这个料汁做芥末罗氏虾也相当哇塞。配料摆在屏幕上了，一定要收藏好。料汁调完，可以起锅烧油了。螃蟹的切面蘸一下淀粉，再放进锅里，这样可以锁住水分。煎到这样变色，就可以放入蒜末和黄油，然后淋上料汁，烧到黄油完全融化就关火。最后撒点葱段就可以出锅了。这个做法你们一定要试试。烧梭子蟹之前，我还炖了一锅酸梅汤，加水小火炖40分钟就可以了。倒立梭子蟹、芥末黄油蟹，再来个炒河粉，来杯酸梅汤。你爱吃海鲜，不担心尿酸高，就买了一台这个愉悦的尿酸仪，这样在家就可以测尿酸了。来，我给你测一下。请核对该测试法。先采1滴血，一点都不疼，是不是？可快了，这个马上就有进步了。您的尿酸值为126微摩尔每升，420左右都是正常的。日常监测一下还是很重要的，省得痛起来才后悔。开饭。哇，好肉啊！芥末黄油蟹超好吃，口它这来慢的都是蟹肉。这个芥末蟹呢一点都不辣，芥末的辣味随着加热就全部都已经挥发掉了。然后这个倒立蟹吃起来就会比较鲜，螃蟹的那个鲜美鲜甜。这道蟹就是粉的，配上这个黄油芥末，干杯！